我有一个梦，相遇后彩虹，用所有泪水换来笑容，还有一种爱穿越了人海，世界那颗迷失的尘埃，你的呼吸越靠越近，将我抱紧。我睁开双眼，想你在身边，所谓永远还是瞬间，心闭上了眼，你却又浮现，带我远离寂寞的边缘，忘了是非，没有伤悲，无怨无悔。我拥抱着爱，当从梦中醒来，你执着的等待却不曾离开，舍不得分开，在每一次醒来不用再徘徊，你就是我最美的期待。明族人，你们违反了十万年来互不侵犯的约定，想必已经做好灭亡的觉悟了。有一句话早就想要告诉你们了，我们已经受够了。滚吧！神口出狂言。我叫白菜，我是自愿加入这场战争的。堂堂圣王竟然对一个女孩子出手，实在太不要脸了。天武，看来我们还是低估这些家伙了。逆天而行，已经成长到这个程度了吗？民族的援兵来了，想打架吗？混账大神，老子可不怕你，放马过来吧。招式而毫发无损，这来自幻岛的猴子不简单呐、啊。又一只无知的猴子。虎哥，这小鬼有点意思。张狂的猴子，不知天高地厚，你这是自寻死路。有一股力量正从地下急速涌出，什么？这是地藏界神力。嗯，但与鬼墓的瘴气不同，究竟有什么特别之处呢？生老病死，腐化归尘，死灵气掌管腐化的力量，
无所不在，生生不息。这股腐化的力量，使旧的尸骸腐化消失，新的生命繁衍。不过，当这股力量盯上你时，你就只有死了。小鬼！猴子，这种死法倒也适合你。逆天而行，碍事的家伙已经消失了。我们继续吧。是吗？哼，什么狗屁死灵器，根本碰不到我呀！大神，你这招不管用，不如教你一招新的吧。白莲小心，这招呢就叫一命呜呼，最适合你了。哇，帅呆了。是啊是啊，好玄妙的吞空术，死灵器逼近的一瞬竟然能连续施展。这个人类女孩不简单，她与民族有什么渊源？老婆，你什么时候学会这个凭空移动的法术的？这不是法术，叫民族的遁空术。一年前我被追日误伤，观象界神命，风雷之象，来到地狱界，是民族大哥哥救了我。后来他还教给了我好多厉害的民族的战斗技能。如果没有他的话，我差点就失去白菜了。是我疏忽了，不该小觑从幻岛回来的人类。被猴子打倒在地，这还是第一次。我会记下这个教训，马上我就会让你知道侮辱神的代价。哼，吓唬我呀，我可不吃这一套。白菜，嗯，你去孔雀身边。嗯，看我来教训他。我多年未曾踏足中土，记忆中从未遇到过如此狂妄的猴子，真是世风日下，人心不古，看来是时候好好整顿整顿了。哼，整顿！混账大神，别以为人人都愿意跪在你们脚边，摇尾乞怜。本圣王原为驱逐民族贱种而来，不过遇到如此顽劣之徒，也不能置之不理。人类，你已犯下大不敬之重罪，万死也不够偿还。白莲竟然会对着一个人类摆出如此认真的架势，我还是第一次看到。只有击败对手，他才能挽回神族战士的尊严。
圣王老兄，你倒还有心思关心别人，不会已经忘了我吧？来玩玩吧。好，我就先收拾你。大将，就只有这点本事吧？你的爪子裂了，一点裂痕算掉什么？我马上将你撕成八块！看我的！可惜了。你的铁爪承受不了本圣王的力量，在把我撕成八块之前，你的双爪已废了。果然厉害，竟能以双拳的威力将我的双拳逼退。不过要废我一双铁爪可没这么容易。两个战斗狂不知道得打多久，我还是先盯着白莲吧，毕竟这个人类可不简单。不知天高地厚的猴子，你将会死得无比凄惨。去！这四灵器说是腐化死亡的力量，飞舞起来倒像是有生命的。看你能躲到何时。果然毒性浓烈，不过小试一下，伤口马上出现了腐烂的迹象。小子，你身手再好，也不可能避过死灵器的追踪，它是无处不在的。天罗地网，开！这家伙好狡猾，放出死灵器追踪我是假，将我逼进死角，一口气困住我才是真。小鬼！那些虚弱就从今天开始粉碎。那时候我才认出了你父亲的身份，他就是大陆上赫赫有名最年轻的封号斗罗唐昊，封号昊天。武魂殿，我回来了。你已中毒，只有一种解法，扫一下这个神奇的二维码。同名正版漫画已揭示了很多秘密，只有你还不知道。快来扫码解毒，我会在微信等着你哦。光芒无边的森林漂浮飞天，回旋众生从教堂到塔尖，飞越笼罩迷雾的山峦之巅。禁锢的灵魂暂时的逃脱危险，雨滴落下的美回忆在呈现，梦想毁的梦想再度被发现。梦摇醒了从前，呜呜呜呜呜，腾空了杂念，心情突然神经语言。
魂出走。